什么都做不认识。
大个。浴室然后这是洗澡的地方，算 OK 了。对，然后还有附沐浴乳、什么洗发精、什么挖沟的，对，然后算是双床房，然后还有一个办公桌、电视，然后呢很温馨，很欧洲。有 Netflix、YouTube 有，然后窗户是我喜欢的，然后重点是景色很美。对啊，很棒。哦，我很喜欢这个喜欢，很复古北欧风。